连续挑战10斤的翘嘴，钓不到不捡头发。各位大哥，今天是睡在河边钓鱼的第5天了。各位大哥，你看这早上7点钟，周围全部都是雾，就像是在迷雾沼泽里面钓鱼一样。都说南方没有北方那么冷，但是看一下这湿气，哇，这不得风湿内风湿啊！看看这我的天幕，哇，全部都是水，我的帐篷也是一样。瞧瞧我的钓位，现在虽然是白天，但是漂都没法看清啊，雾太大了。赶紧削点新鲜玉米啊，我们就上钓位，开启今天的第一钓。昨天一天就上了条鲤鱼，今天我感觉不一般啊，这窝子打下去好几天了，是不是啊，各位大哥？就来它个一勺。还是9米的竿，11米的线，5加3的线组，上钩新鲜玉米，下钩挂的是老长玉米，搞哩！啊，中鱼了，各位大哥，中鱼了，各位大哥，中鱼了，啊，中鱼了，这个大，哎，这个大，各位大哥，哦，哎呀，哎。看来早上还是还是有希望。哇！哎，各位大哥，哇，什么鱼？我们多溜一块。哎呀！是你的翘嘴呀，各位大哥啊，是你的翘嘴呀！出来了，哎。毛的脸啊！哎呀，毛的呀是，多么漂亮的一条鲤鱼啊！各位大哥，你看比昨天那条大多了。这个窝子就算是养成了，各位大哥，你看每天都能上鱼，昨天一条，今天一条，还有希望，赶紧！来，还有没有？这里头，中！哎，上翘嘴了，各位大哥！啊，今天的鱼口相当 nice 啊，各位大哥！哎呀，小奶翘！哎，啊，中！哎，这个大！啊，这个大！啊，什么鱼啊？哎呀，又是鲤鱼！哎呀，怎么得了？看吧，又中鲤鱼了，各位大哥！哎呀，这不得了！这尾巴多红啊！哎呦，中！差点让你跑了！哎，什么鱼？哇，这什么鱼啊？红眼睛啊，各位大哥，这个红眼，你看一条红眼睛，一个草鱼，我以为是草鱼嘞，哦，非常 nice。哎，各位大哥，这一到中午就没口了，就上了那2条鱼，都下午3点钟了，还没吃饭啊。今天我们做一个我们当地的特色烧鸡公。这个公鸡它怎么会有蛋啊？这个蛋留给各位大哥吃好吗？2颗。很辣，油在里头多放一点，大量的姜，鸡肉，搞里头，炒干水分的鸡肉放入八角、桂皮、干辣椒，还有这一瓶生抽、酱油，搞里头，加水。再来一点盐，搞
水开换进高压锅，压个压好的鸡肉倒出来。油再次搞里头，大量的蒜辣椒搞里头，再来一点盐，呀，炒好的鸡肉，大火收干汤汁，最后撒入灵魂车站就可以出锅了。各位大哥，一道重口味、汤鲜浓郁的特色烧鸡炖就是各位大哥，像这种辣度的话，对你们可能是不是有点不友好？屁股都要辣穿了。来，各位大哥，来吃个鸡腿。相当 nice， 但是我吃着感觉不辣，全是辣椒。非常 nice。